朝向西天，远远的路途，为出佛经来中土。三位土地陪伴守护，81难一关一关渡。孙悟空是英雄心，东山众是凡夫心。猪八戒是欲望情，沙悟净是孙本性。令爸马忠义直现，取得无字真经书。了悟实罪胜虚无，灵山见佛莫远求，念念回首在心头。朝向西天。